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太美丽广播电台。大家好，我是叉小包。大家好，我是 George。 大家好，我是大。对，非常高兴啊，今天我们这期太美丽播客呢，请到了怪棒玩物的两位主理人，是吧？潮玩叫主理人，对。然后我先表明一下身份啊，我是忠实粉丝啊，泰国的忠实粉丝，对吧？这个都带到泰国来了，完整的包装带过来哦。包括在之前我非常喜欢的这个猫男子，对，非常可爱，还可以磁吸。对，我一开始也是因为自己喜欢，然后买，然后后来就是跟 Joe 的也有点交流。这期的主题呢，其实就是男孩也要有自己的玩具。去年不是有一个电影很火叫 Barbie 嘛，对吧？就我们感觉就是，对，女孩子好像他们从很早就有这个洋娃娃可以玩啊，男生好像小时候只能玩变形金刚，很少有这种就是属于男孩子的这种人形的玩具。然后好像是潮玩兴起了以后，才有比较针对特定的人群 LGBTQ 人群的这样的，就符合我们喜好的而且比较成人化的玩具。很高兴终于请到两位，然后你们那边时间也很晚了。对，先非常感谢你们。这是我们中午，我们坐西里的中午。OK 好吧，还好两个都是夜猫子，我也是夜猫子。一开始吸引我的是，我记得很早最早叫的做的是那些怎么说，这个我不知道能不能播啊，鸡八怪。就是对吧，就是一些哎呀，对，就是一些柱状物，但是有很多奇奇怪怪的一些变体，它又像怪物又像那个。我最早其实是注意到这个的，所以那个时候怪棒玩物就成立了吗？还是说你只是一些自己的爱好？因为我其实一开始好奇的就是为什么叫怪棒玩物，然后跟你那些最早的创作有关系吗？我们怪棒玩物这个名字是就是那个时候起的，对，然后当时起名的就想怪棒嘛，又怪又又棒，怪又棒的，对。yeah, weird awesome, 就是另一 weird and awesome, OK, 那不是说这个棒子有点奇怪吗？哦，当时当时没有，就是直译的 weird awesome。OK, 所以这个棒对你们来说是形容词，对吧？不是名词。就是 OK, 棒，棒，对，OK, 就是棒，对，对，但是你们一开始做的也的确都是棒。是我们第一个是吉宝，然后我们后第一来，个是小羊，哦，对，对，一开始就是跟性有关，或者说跟这个形象有关，对吧？对，当时感觉没有这方面题材的东西，就是尤其是潮玩这个，当时其实潮玩也几乎没有在国内。是几几然后，年？2015年我们开始做的，差不多。哦，那很早了，快10年了。哦，对哦，快10年了，时间过得好快。对，当时校，因为在校的时候，你生存压力小嘛，又可以做一些项目。你们是同班同学，对吧？哦，我们是本科同学，然后硕士不是同学。硕士不是同学，不是一年上的。OK, 哎，所以你们什么大学什么专业可以讲吗？我们是学动画的，动画学院的啊，北京电影学院。所以为什么学动画，你们毕业以后，没有去做动画，开始做潮玩呢？我们毕业以后其实有很多选择，但是动画从来不是我们的选择，因为动画太苦了。然后，当时我们毕业的时候，动画还是，没有那个，没有到小高潮的那个时候，都还是魁拔，你听说过吗？当然，我看过魁拔，我还蛮喜欢的。魁拔那个时代了，就动画人太苦了，太苦了，然后薪资很低的，然后基本上毕业生去了都是做一些很一线的工作，就是很那个入门的工作，感觉不喜欢。然后我们可选择的，要不然就是电影剧组，要不然就是互联网。
游戏还没像现在这么好整个行业，所以当时选择就是互联网或者剧组或者广告。我在广告干过，但是没有入职，就是就是外包接点活儿，对吧？也不算接活儿，反正我就是一周去3天的这种。对，所以怎么会那个到这个关注到潮玩，然后开始做潮玩呢？当时就在学校里面，我们没事，平时就会做一些小项目，然后玩具这块儿就是我们平时做的项目里面，我们觉得比较得心应手的一个方向。因为它不需要，它只需要建模嘛，后续就不需要动画的一系列的工作，然后比较适合独立团队做，所以我们就选。前期投入也不大，是吧？对。那怎么会慢慢的就是，一个是变成一个生意，还有一个为什么会从这种，跟性有关的，或者说，比较成人向的玩具啊，怎么会走这个方向？哦，这个选题是我们一开始就选好的，因为感觉这块儿，上学的时候我们做事儿，当时不会做生意嘛，然后学生做事儿或者你偏艺术的考虑，就是选没有人做过的东西做。当然现在商业，做生意的时候，这个方向完全是反的。做生意的话，你要选有参考的、有参照的方向做嘛。当时就想选一个完全没有人做的方向，就是跟性有关的题材。我当时觉得这个话题也很好说，很有的聊，然后网络环境也没有现在这么多限制。我们大概17年，网络开始突然限制你对性的内容呀，或者这种。之前环境是很开放的，然后。属于我们就是年轻的时候，预期是会变得越来越对，当时我们觉得会明越来越白，好。越来越 open，对，我们当好，时觉得越来越能聊，然后大家会越来越关注这对，个，所以就做了这个。没想到，就对，是后来就是另明走白向明了另一白道。明白，而且就是现在因为。你在电商上面买，比如说一些什么性玩具啊，或者按摩棒啊，或者什么，它都会什么打码，说什么过于逼真，不予展示，对吧？那图像也审查，对，之前是不用的，但是成人用品的话，它就是需要打一些，之前的我们，17年之前，我们集宝什么的，正常就是可以直接放全图的，明白，后来明白。研究中把我们给的我。宝贝全下架对，了。下架，因为图片违规，所以就后来有，后出的所有图全都打码。OK。哎，所以你们出几宝出了几款，然后哪一款是卖的最好的呢？圣诞的吧。圣诞的吧，我们出过超多款，因为当时做玩具的思路就是一个造型，然后不停的换配色和涂装。当时的流行的趋势也是这样的，所以有蛮多款的，包括大货，还有我们工作室手做的一些。那个时候是不是就是潮玩基本上都是这个方向？像那个之前很有名的那个熊嘛，也是，它就是一个基础造型不变，对吧？然后疯狂的换各种各样的涂装，有的还是授权的联名的，你们也是这个思路是吧？对，当时看到的就是，外国人也是这么做的，然后整个市场的方向也是这样的。所以你们什么时候觉得，哎，这是一个可以就是当成自己的职业、当成生意、维持生计的一个生意来做的？从一开始好一像，开始就是这样的，因为电影学院的学生不上班的，就上班的是很少的，大家都明跟白。组，跟组就是那种你挣一单，然后你就玩一玩，然后找下一单的这种，那就不是稳定的工作。所以，我们对于像做玩具这种独立作者的工作方式，还是就比较接受度比较高的，就没觉得有什么问题。可能在普通的应届生看来，你必须要上个班才行。对，但是艺术要这种，因为电影学院的学生他没毕业就开始挣钱对，接单就嘛，跟我接活儿，对就。能干的事儿，所以就是没有多想，说这个事儿可能没有前途啊，或者。我非常理解艺术生，毕业及失业的这个状态，以及不想好好上班，反正就是一个很弹性的工作嘛，对吧？就是能接到就好，能接单就好，其实是。
其实我反而觉得，看上去是一个弱势，其实也是个优势，就是艺术生的这个抗压能力比较强，他很接受这个弹性的这个生活和工作的这种模式的切换，对，其实也是一种优势。很多理工男可能，毕业就是习惯进大厂，他要是进不了大厂，或者说，大厂出点什么事儿裁员了，他其实只能去找下一份，他抗压能力很差的，一对。些大厂企业文化呀，或者就整个氛围，其实让我们也有点难受，就是难以接受。有的时候，当时不觉得，现在想就是差异还是蛮大的。对，对，因为那是一个格子把你套进去的，就像你说的，你接受的这个教育其实是创意思维，创意就艺术这个东西其实是打破常规嘛，对吧？就像你说的，没人做的我去做，是一种表达你的个性的，但是大厂里可能不希望你有个性，最好没有个性，你像一个程序一样在那儿跑，不出错，这是最好的，对对，所以那个是不太一样，都挺好，因为大对。的东西是你集中力量干大事，我们其完实，全没考虑这事儿。当时我们但是校我们，招的时候，我们都玩儿去对，但是我们个人的话，反正了，我们想要更自由一些吧。完全没对，考虑，招连投都没投，我们去都没去。挺好的。哎，所以你们一开始就觉得可以当成一个生意做，那你们比如说算过这个账吗？能养活自己吗？很难养活，没有算过，这完全不知道怎么做，哈哈哈，就是那卖就觉货得可儿。以当生意做了。就是当时因为也没有什么生存压力，因为就没钱的话，家里也给，就啃老呗。对，专职儿子这种，没有什么那个很大的压力，说我必须要挣到多少钱才能养活自己。刚毕业这几年，其实他家里还有我家里都给一些支持。哎，你们是哪里人？都北京人吗？不是，我是东北的，我是吉林长春的，家在新疆。哦，家在新新疆疆，啊，哦，哦，但他是怪不得那个前一阵儿 Joel 说你回京，我还以为你去新疆玩呢。他家是哦，我新疆家的，在新疆，哎，我好想去新疆啊！新疆哪里啊？新疆，我家现在在克拉玛依。哦，让领导先走的那个地方。啊，我也第一件事我就想到这个，我小学的时候是新打疆住，的，打住，这个不懂。没事儿，都可以剪。但真的，我一提克拉玛依，我第一反应就是这个啊。那我觉得挺好的，所以一开始就是，怎么说，延续这个创作、艺术创作的感觉，对吧？然后作者既然有人欢迎呢，他可能成为一个生意，没想太多，就一直做了，对吧？对，当时也没有意识到我们做的事儿跟大厂的，进大厂的那个职业生涯有这么大的区别。当时就觉得，反正有钱挣，然后就这么搞就行。现在回头一看，就是一旦进大厂的话，其实面临一个完全不同的人生轨迹，是的，可能是的，差别还挺大的，是也的，有可是能，的，我可能会好很很大多。可能会比我们现在好很多，没如有，果不父会亲的，之类的，可能我跟你生讲，活不会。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大厂会裁员，哦，也你们不会裁自己吧，是，但是我们就是说没有那么稳定，不是大厂有上去的，也有没上去的。像我们这种对，性格，在大厂里面，不是很吃可香能的是性格。炮灰，对，而且我觉得这种事情没法假设，对吧？就是你现在回头看不知道啊，你当初选了就选了，已经到这样了，对，OK，那对，那还是回到刚才的问题，你们卖的最好的是那个圣诞的，对吧？卖了多少？然后你们觉得，哎，是不是觉得比？超出你们的预计，然后哇，觉得可以做生意了，是吧？当时是隐隐约约有一些吧，对，它有一些，但是具体的数量我们没有，因为它持续的在卖，跟我们现在的情况不一样。它当时的店铺是日常就在运营的，就是随时你可以买，然后我们随时发货，没货了我们就补货这种。对，那个时但候是，也是你们自己的淘宝店，对吧？对，对，这个淘宝店就是我们从一开始用到现在。我们最早做的头一批是手工做的嘛，树脂的机包，对，是我对，们，他喷的，
都是打他，磨呀，然后喷漆都呀是什他么的。来手工做的。哦，然完后，全手工的吗？对，那一批做完之后，感觉大家好像还挺喜欢的，然后我们就找厂量产。做量产款，就是糖胶的款式。那次也算是一种赌，对，就是一种。这个可以说具体点吗？比如说，厂家一般来说，它有一个起订量，对吧？是你们下了多少单，然后赌的地方是说，如果卖不完，你们会亏还是怎么样？就是卖不完会亏嘛，因为当时没钱啊，穷学生，明白。所以那起订量是多少？你们投了多少钱进去？几万块钱几万吧。块钱，但起多订量少？没有很，玩具这一块儿。你如果比如二三十，我们的厂其实都给做，只不过价格很高而已。我记得我们百还是300左右，太久然了，时后间太投久了应了。该不到10万块钱加一起，因为当时还算模具啊，然后包装呀一系列的事儿，加起不到10万块钱，但当时对我们来说就是挺大一笔钱。明白，有些记忆模糊了，我就很想帮你们把这个记忆给复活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可能你们自己也没去想，对吧？然后借着这个节目可以回忆一下，其实还蛮有意思的啊，能看到自己也是一种创业嘛，对吧？能看到这个创业的路上很多点。OK，所以那个你们后来其实赌对了，对吧？很难说，因为当时不懂做生意，就是我们挣了一点钱，然后就马上把它变成库存了，因为当时做现货，库存的压力还是蛮大的。因为比如说我们挣一款，有一款挣钱了，然后紧接着两三款卖的不好，然后钱就都又亏掉了，所以我们一直都是处于一个这样的阶段，一直都是没有发财的阶段。好，虽然没有赚大钱，但是给了你们一个隐隐约约的感觉是可以持续做下去的，对吧？我们当时其实始终没有说我们就一定要做玩具，但是我们一定是做独立，就是我们只要我们团队在这一块儿的话，我们做玩具也好，做册子也好，做什么东西，我们都是 open 的，只是恰巧玩具这一块儿走通了。明白，明白。其实就是还是你们希望做，跟专业有关，然后是创意的事情，是吧？对，偏独立一点的东西，就是以独立工作室的方式来做事儿。有意思。那所以你们一开始就选择做跟性有关的，然后体现一些男同性恋幻想的这么一个玩具，这个是你们一开始两个人的共识吗？这个东西只是一个比较好的切入点，就是性这个题材，但是我们也尝试过其他题材，只不过做得不好，就是效果不好。比如，我们做的东西，有做什时候么？这就是一个灵感的，突然出现一个灵感，然后我们讨论一下这个东西，觉得可不可以？啊，这个很厉害，然后就决定做了。就是两个人做事就是会效率高高一一些。些，就是确定结果的效率会高一些。就是两个人确定了可以做就做了，然后就先做了再没有说，基考本虑上。很多后果啊什么的。OK，那吉宝卖得好以后就变成你们主力产品了，对吧？对，变成明星产品了，甚至当时就是我们品牌的代表作吧。那所以你们什么时候觉得这个东西市场也受欢迎，对吧？也成了你们的代表作，你们发现这是一个市场，这是一个针对特定人群的市场。吉宝，我们当时女生买的很多的。对，我们当时吉哦。宝，芭比主要的人群我主要的，是 gay，不对，是呢。主要的玩家不是都是女孩，女孩偏多。哦，哎，那你觉得为什么女孩子会买这样的东西？她，就是她单纯的是觉得哎很新奇，是个潮玩呢，还是女生也很喜欢一些怎么说软色情的东西？就比如说像腐女，对吧？她就很喜欢 BL 啊这些东西。也我们的玩家腐女也比较少，然后。主要都是潮玩玩家，就是玩具玩家。就如果他玩的话，他其实喜欢一些比较尖锐的题材，可能一些非常规的题材。至少在
潮玩最开始的几年是的，OK。然后泡玛特把它整个市场做下沉之后，开始大众题材开始回来了，然后小众的题材就它没有变小，它只是被大众的题材比下去了。明白。那听起来应该是说，一开始其实是，从玩具的角度觉得这个题材很新颖，很有艺术性，对吧？其实并没有很多的性意识在里面，他只是觉得很有艺术感，所以来买的，对吧？我记得我们有一点考虑，就是我们想做情趣用品，当时。真的想做，对，有当一阵时，子是想做的。对，当时情趣用品它没法直接打广告做宣传，然后当时的情趣用品，你上淘宝一搜都很 low 的，就是没有品牌，看起来不是很，就没有品牌在。对，然后的想法是，玩具跟情趣用品可能是同一个造型，然后我们用玩具来推广和文化这一块儿。然后，其实挣钱的是卖那个情趣用品这一块，就，实体实用的产品这，当时是这么想的，但是我们完全不懂怎么做一个，实用的产品，就是一涉及到啊整个搭呀或者整个品牌调性的东西都完全不懂，就不懂大宗的这种商品怎么做，我们只会明做些白。奇。对玩具这块起来了，然后情趣用品这块就没做起来。明白，明白。那你觉得什么时候你感受到说，哎，你们想往，自我表达，或者说，男性的玩家的群体去做呢？芭比酸。芭比其实也是很多，也挺多女孩喜欢的。哦，那我表其妹就很喜欢，是呗。我们就是不管是吉其宝还是实，芭比，其实我们都是从我们自己的对，兴趣出发他的，没有说只他是恰说，巧推到了对，女孩的群体里。但是从一开始，其实我们他做也的就没是按照我们自己的这个兴趣来做的，审美来做的。对，他可能跟性取向的关系更少一些，就是。就是单纯的就是兴趣，或者是感兴趣就做了。明白，所以其实没有太多市场的考虑，更多的还是自我表达。对，一对。开始是的，因为也没有什么好考虑的，因为完全不了解嘛。你要先收集一些数据和反馈，然后你才能做分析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完全不知道什么会卖好。那你们是到什么时候开始感觉到，会往特定的方向走，不再是只是个人表达了呢？疫情之后吧，疫情之后的某一年，那一段时间，我们对时间就是具体的年份，没有具体的某一个时间对，它转不是一变个的具体时的间，时间点，它它可是，能就是累积的一个过程，然后就慢慢的可能就。但是我等记你得意识到是，变化的时候，就是对，那个过程已经过去了。应该是，但是前后大概是疫情期间，因为疫情期间很闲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尝试或者做一些新的思路的东西，大概是从那个时候出来的。好，那我们就以疫情作为一个分水岭来聊，好吧？那疫情之前，如果从15年开始做到19年。其实是20年初，2020年初，对吧？疫情爆发的，所以到疫情之前的话，那你们快做了也4、5年了。那4、5年，你觉得做到一个什么程度？就不挣钱，然后能生活，不用上班，但是也没有很多存款，这种就是积就蓄是这不种，挣钱吧，就是没算。法 踩。我们开销也不小，但是就是基本上没有存下来什么钱，基本上就但是挣。能打平，是吧？对。所以那个时候你们都不需要家里再支持了，就已经能够自立了，是吧？能够自己循环起来了。对，那疫情那一阵子就是对，OK，那大概一个月，流水是多少呢？哦，我我们们不没有，是按月算的，我们是按款算的，对，因为可能，款哦。对，就是我们这批货卖完了，然后就订下一批货，这样就是一款一款的，而且他们之间有重叠。我们当时尝试算账，但是我们始终没算明白。
因为它是一算这款压算力。账这个事情还是太难为艺术生了，是吧？难的，因为我们收回来一些款，还没这批货还没卖完呢，然后我们这批款可能有一些就已经付到下一款的定金了，就是OK。它是很多笔搅在一起，然后我们对数字始终不是特别敏感的那明种。白，但是就是你们反正一批批做，基本上也都能卖掉，就是它已经有一个正循环了，对吧？你们对市场也有感觉，对吧？有很多没卖掉的东西，我们对，是，我们就是以哈哈。前，我们以前是做现货的，我们以前就是做现货，做日常运营，就是在工厂下单一批货，然后我们回来，然后我们再卖，再宣传，再卖，然后就是那一阵子我们就感觉。你做的时候，你完全不知道它会卖的好或者不好。我对，感觉在撞大运，每一款都是。后来某一个时间点就觉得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再这样下去我们就干不下去了的感觉。就感觉挣点钱全都变成货了，对，就是变成一些滞销玩具，然后放在那。那最后这些滞销品怎么处理呢？现在还有吗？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我们都扔掉了。有一现在些，算有一。了，真的扔掉了。对它的库存，它就是他们就是真的滞销的东西，它的每个月的销量就是流水，还付不到它的那个仓库钱。我一想，是亏本吗？那就不要了。所以那些库存是在厂家那里的，他们帮你代发货的，对吧？不是，是我们我们自自己，己搞的，你们自己放的在我仓库啊？租的仓库里。哦，那是成本挺大的，成本很高OK，的，在好，那所以疫情让你们有时间，因为疫情都停掉了，对吧？物流也停掉了，然后。可能生产也停掉了。那疫情期间你们做了哪些改变呢？或者说，有些什么想法上有什么改变呢？就是做一些尝试吧，就是以前我们想要做的尝试，因为以前始终在一个滚动当中嘛，然后很多尝试你没法去实际做。然后等到疫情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做一些就是概念性的东西，先放到社交媒体，然后我们选数据好，接着把它往下做，这样然就后相点当于，赞高、评论高、转发高的，你们就觉得是有反响了，对吧？对，当时我们是这么觉得，但是后来不是这么回事了。当时我们是觉得，就只要数据好，它一定卖的是好，但是反正当时就是。通过这个方式做了一系列的决策，就是我们，宇航员啊，然后随机的，开端的那一段时间，当时的判断的依据是这个，就社交媒体的数据，那然后，社交媒体数据好，你们真的会把它做出来吗？对，当时是的，就是因为我们同时推很多，发很多个设计，然后我们挑数据好的做。还是现货的方式吗？啊，不是预了，定，是预预定。定。所以你们第一个改成预定模式的是哪一款？然后，是怎么一个经过？最后发现这个模式是能跑通的，说一说。我们以往的时候，芭比有的时候就会预售，就是在早期的时候就会预售，只不过等到疫情的时候，我们预售逐渐的变多，最后变成全都是预售了。因为疫情期间，你的货期真的是很难搞，动不动就停工，然后这种，所以才逐渐的全都变成预售了。预售效果好吗？我们最开始预售效果还挺好的，就是感觉销量很集中，因为以往的时候我们上架，它可能会集中2个月。到3个月的这种销量，你预定的话，它可能集中一两天就达到了，就是它的卖货的周期变短了，所以挺省心的。主要是，工作压力会，日常的工作压力会，就是优化一下，对，之对，前做日常的每天发货呀、打包啊这些，工作很牵扯，就是消耗我们的精力的。这样，我们阶段性的这段时间就是开发，就是生产，就是出货。这样，我们工作呢，就是它有节奏感，感觉更舒服一些。
而且是不是量上面就很明确，对吧？你们也不用去赌那个，下单的订单量。大体上不会亏钱，但如果卖的非常非常少，还是会亏钱的，因为你要做出来，你的非常少，然后它的单价就会非常高，有的时候甚至超过你的售价。但是你不或者你又想做，其实你是可以不做的，如果订的很少的话，你就退钱嘛。但是你自己又想做，说白了，你设计都做了，然后一系列的拍照啊、推广、宣传啊，投入那么多。你把它当成一个作品的话，最终你是无论如何都想把它做出来。所以有明的时白。候，如果订的数量非常少的话，还是会亏钱的。那亏的多，大概比例是多少？真的没有，我们是那或逐者渐。说你们亏过几次，还是说后面就一直没有亏了？有亏过，有但亏是，过，只不过总体是挣的。但是我们一年会固定做几款，就是我们感兴趣，但是感觉商业化上不是很看好的东西。然后有的是玩具，有的可能是别的东西，周边类的东西，衍生品类的东西。然后基本上等到后来疫情之后，我们的基本上就是以盈利为主呗。有具体的有几款亏的，其实盈利的这些都能把它 cover 掉。这种是不是从随机男子开始就有一个独立的策划了，还是什么？因为我觉得，我开始比较集中的关注你们，而且想买，其实是从随机男子开始的，对，所以。这个是疫情之后的一个创意吗？对，是疫情是之疫情后。期间，就是对，但是它不就很是明我们转型的第一个，我们最早的时候是宇航员相关的东西转型出来，这样。宇航员跟你之前除了刚才说的这个售卖模式以外，你觉得最大区别是什么？我觉得我们之前做的东西还是从那个潮玩的方向来考虑的，然后宇航员这块做了一个转型，就是它更偏向雕像的。东西它有很多细节，然后很具体的东西。那如果你做潮玩的话，你是尽量不要，你要做概括嘛，不做一些很具体的细节呀、一些小的型啊什么的都不会做，就比较概括。后来等到宇航员雕像，就是细节全都加进来。是不是比如说像这个猫男子算潮玩是吗？然后这个算雕像是吗？这两个其实现在都是潮玩，只不过它随机男子标准潮玩的造型语言，然后我也是我们个人的，就是个人的理解吧，因为这个东西没有统一的一个术语。然后猫男子的确偏向潮玩一些，你就看我的理解是，比如说像早期的 Pixar 或者迪士尼的这种动画片里的造型，它就是偏概括一些，我们。就更卡通、更简洁，是吗？更抽象。好玩一些，它讲究的是一些简练的线条，然后高度概括的这种，韵律的感觉。然后等到这样的话，它就加很多细节进来，更具体的，它的更写实。对，就是另外一个市场。OK，感觉现在好。玩的概念也会变弱一些，更强的就是它的这个东西的 IP 的，它的名字叫什对啊，对，现在不叫潮玩这个东西了，大家也不么？聊这个词了。OK，所以继续讲啊，随机男子是怎么出现的呢？怎么会从宇航员又因为宇航员就是你们转型第一个，对吧？然后为什么又会有随机男子这个系列？就是做了一个帅哥，觉得还可以。对，这个东西就是就像那个画草图一样，就是突对。然来一个灵感，然学后。动画的人，他有个速写本儿，很多学动画的人都有，就是他随身带个本儿。以前还是有纸的时代，现在是无纸的时代，就是 iPad 了。那个本儿，你随时坐地铁啊，或者你等位啊，或者有事儿没事儿，你就在本上画东西。我们遇到怪棒的东西，很多都是从我们的本儿里找出来的，一就些灵感从。来了，你就把它记录下来。对，定期我们会看，就是来。审自己的本儿嘛，拿出来看，然后选可以实体化的东西来做。那早期像宇航员也好，
随机男子也好，其实都是从这种草稿里面出来的。那随机男子为什么叫随机男子呢？当时就是觉得想要做一个，做一个集合，就是各种各样的帅哥嘛。然后感觉这个名字就是，很随便的，很随机的，是吗？当时它的来源是 some random guy，它是也是从英语直译过来的，就是去，就是 some random guy 是一个固定的搭配吧，固定的表述，就是你很可能你喜欢的男性的类型，或者你喜欢的心仪的对象的类型，它不是一个固定的审美，就是你可能今天喜欢这样的，明天喜欢那样的，都是有可能。所以这个是从你个人的喜好出发的，是吗？自己就是个花心男，所以就很 rhythm，是吗？肯定自己要觉得性感，才能接着往下做的。对，所以那你觉得是从你们是觉得从随机男子开始，你们自我的，比如说性取向啊，或者爱好带入的更多了吗？这个倒没有，因为以往也我们做的，比如说芭比或者什么，也是我们觉得性感的东西才做的，只是从随机开始，我们做的越来越具体。而且它是也是有个学习的过程。对，就是造型手段啊，你有一个逐渐的进步呗。具体来说呢，就是比如说，之前比如说同样是，哎呦，同样这个猫男子也是肌肉的，对吧？但是他可能就感觉是卡通化的、圆滚滚的，但这个感觉就是很写实了。虽然它也有一些卡通的部分，对吧？但它感觉这个就非常写实，这些肌肉，对吧？对，它变得细节更丰富了。然后以往像我们做的肌肉男这样，它的细节是没有的，然后都是概括的大的轮廓。像这种肌肉，我觉得已经很像那种素描的那种写生的那种东西了，对吧？第一款出来以后，买的是男生多还是女生多？哦，男生多。这个时候应该男生多了。很明显的跟你们之前的不太一样，是吧？对，是，你们很难聊，对，就没有了。因为一起来的嘛，然后所以大部分都是男孩儿。哎，这个很有意思哎，所以那你们看到这个客群改变了，你们打算出随机男子？二啊，三啊，包括现在一直出到006、007、008，对吧？一直出下去，所以你们怎么样发现说，哎，这个有特定人群的市场是可以一直做下去的，而且变成了你们的主力产品。基本上是上一款卖的还行，我们就会开发下一款，一直到它卖的不行为止。其实到现在我们不确定它是可以一直做下去的，只不过习惯上就是你总得做点什么事儿吧，那就是挑受欢迎的先做嘛。等系列不受欢迎了，你再去找新的事儿做嘛。它可能是别的题材的玩具，甚至可能不是玩具，比如说一些周边类的东西或者创客类的东西。我们其实没有觉得这个东西是，就现在不确定它是可以一直做的，哎，是，那应该就很少有没那有种一很，门生没意有什是么可东以西永可远以一做的。直做下去的，都是在不断变化的吧。我的观察会是觉得，可能你们，因为我不算是一个特别典型的玩潮玩的，因为我其实更喜欢玩游戏嘛，对。但是游戏的周边有很多也是玩具，包括像任天堂，它有那个 Amiibo，对吧？Amiibo 就是一半是雕像，一半它有那个NFC，对吧？可以扫一扫，它有一些互动，包括很多游戏也会送手办。它达不到那个雕像的级别，但是可以摆着玩儿吧？对，所以，我觉得我可能只是一个非常初级的玩家。对，那但是我的确关注到你们，就是因为随机男子，因为我会觉得，哎，他就是，我觉得我作为一个 gay，我会特别喜欢的那种，性感，那个性感，我觉得是很明确的，就是，
我不确定你们的买家里面是不是还有女性啊，或者说占多少？但我会感觉从我的朋友圈也好，从这个社交媒体上也好，发现就是说，哎，一下子这个东西就打到一个很特定的人群了。你们有这样的，不管是社交媒体还是从，就是购买的数据上给收到这样的反馈吗？一开始是没有的，因为我们一开始是没有微信群这种，就是没有玩家社群的。然后你通过淘宝单的话，你是很难确定这个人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。我们应该是等到我们开始做玩家社群之后，才知道具体的男女的比例，因为什么时微候开信始做玩家社群呢？从第二款、第第二三款款开开始始吧，的，第二第二款、款、第第三三款，款。对。我记得之前，像002、003都是那种帅哥，对吧？就肌肉的、瘦的帅哥，对吧？然后你们做了玩家社群，那个男女比例大概是多少？还就大部分都是男孩了，已经就进百分之群九的十九是吧？差不多。99有点太极端，95呗，95吧，那95%里面有几个直男吗？有直男吗？我想问。有的时候会有，但是也都是个位数的。非常少吧？对，所以就一下子就发现一个很垂直的市场了，对吧？直男有他喜欢的东西呀、对，我们其实就是我们知道的，明确的是直男的很少，但是其实我们很难确定，对，我们，一个人他就通过微信啊或者朋友圈，对，很难确定当然他是。当然，因为我觉得我在问的不是一个，也不是一个很精确的统计的问题，其实我就是想问，绝大部分的用户其实，发现都是 gay 以后，和你们一样的，对吧？是不是会感觉沟通或者说某种上面的连接更直接了？会呀，会呀。会，因为以往我们其实一直在试，就是不是很确定大家会喜欢什么。等到我们做到垂直的这一块的，就随机这一块的，其实我们大概的，就是我们做之前就知道哪些可能会受欢迎，哪些可能不受欢迎。这种就是，因为你们自己就可以把自己想象成那个买家了，对吧？你们可以用自己的审美去判断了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，可以做起来更顺畅一些，就没有那么担惊受怕。哎，那为什么之前没有想说？哎，因为我就感觉你们整个我听下来啊，你们的创意还是基本上都是从自己出发的，对吧？但是为什么之前？那些东西感觉没有怎么说找到这种特定的人群，而是你们一旦走向这种写实风，然后做的就是很具体了以后，一下子就打到一个特定人群了呢？你们想过为什么吗？这个有一些天然的因素运吧，比方。气不是社交媒体经常就是，它不是永远1+1=2的，就它不是总能推倒的。我觉得，就是你就是。如果你喜欢女的，你就很容易把女的画得好看。如果，但是我们之前做的芭比，我们之前做过芭比，然后芭比的玩家里面也有很多男孩，只不过他们是潮玩圈子里，就是他首先要是玩具玩家，然后他喜欢男的，就喜欢这个审美的才会买。玩家是在玩具玩家里面的，等到随机这一块，可能我们的玩家就是从潮玩家这块突破了，就是很多不玩玩具的人对，也会买。比如我，比如我，对你们有没有想过这是为什么？到底是哪一个因素让你们的客群一下子从玩潮玩，而且可能是深度玩家，对吧？然后他跟性取向没有那么直接的关联，但是到了随机男子，一下子就变成了可能就是那个男童会很喜欢，甚至破圈。就是，他原来不玩潮玩的，但是他看到这个形象，他就非常喜欢。你们想过为什么吗？这个关键点到底在哪里？可能就是正好我们做出来的东西他喜欢。可能也跟疫情有关，跟男同性恋的消费习惯有关。我们刚开始做玩具的时候，同性恋是不买玩具的，同性恋喜欢买包，
的鞋，或者买一些护，就是消费玩具的习惯。这也算是，然后我觉得从 Bob 开始，然后开始有很多很多男同性恋开始喜欢玩具这种，就他逐渐的有消费玩具的习惯，就很之前的人他觉得我买你这东西有没有用啊？就哎，是。所以你觉得，对，我也发现很多人是从玩那个 Bob 开始的，因为我有认识那种，他自己就是潮玩玩家，对吧？然后，他当然他也是 gay，然后他一开始就是，去玩 Bob 嘛，但是 Bob 后来被炒得很高，然后他就退圈了。但是其实我也很好奇，比如说你们从，不能叫专业的角度，但至少是同行啊，你们也是做玩具的，为什么 Bob 在中国会火？因为我知道 Bob 也有很多是女生玩家。它其实也没有那么的垂直，对吧？但是的确开始有一些gay 会去喜欢，为什么呢？难道只是因为那个 Bob 有胡子吗？之前可能很少有玩具有胡子。这个东西就是流行趋势。最开始是各种可爱的小动物，后来是各种可爱的妹妹，然后是可能各种可爱的大叔，就是他只是昙花一现，然后很快就变成各种可爱的婴幼儿的感觉。就是啊，潮玩圈子有它自己流行的趋势。而且它是有大的运作在里面吗？就是有炒作嘛，但是它的题材的喜好上还是有一个大的趋势的。最早我们开始做的时候，大家喜欢一些，悠悠，当时悠悠很火的，就做一些可爱的小蝙蝠什么的，就是以可爱的动物为主。当时 Demon World Demon，当时最早的时候也是一些可爱的小动物，然后开始就是各种可爱的妹妹，可爱的小女孩，然猫后。腻，Molly 也好，然后当时恐龙妹、豆豆妹这一系列的都很火的，然后后来逐渐的，然后后来 Bob 出现，其实 Bob 出现的很早，只不过它火的时候是稍微靠后一点才火，就可能大家的可能，喜欢的东西会漂移呗，逐渐的有变化，就是轮就到是它了。我觉得一个就是漂移，一个就是他。认识到这个东西的人群在扩大，就是他人群扩大到一定范围，就是更多的人知道这个东西了，所以喜欢的人也多了，就是基础的基数变大了吧。哦，对，那几年玩家的市场其实增长蛮多。哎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是不是就像泡泡玛特，对吧？盲盒这种，差不多就是疫情之前吧，我没记错吧？就是疫情之前就开始。来了嘛？因为泡泡玛特就一下子就怎么说，就是很多城市都开起来，然后开始盲盒文化，对吧？这种东西开始出现了，然后教育了一大帮人。可能一开始是不是，因为就像大宇说的，人群基数扩大以后，那人群里面LGBTQ 的比例是固定的嘛，对吧？大概就是4%到5%。那基数大了，那这群人其实他们的总量其实也是在上升的。所以这个细分人群就开始找他们特别喜欢的东西了，而不只是，去买大家都会买的比较大众化的这种盲盒，就像你说的，就是市场流行什么我买什么，这种我也会买，我去迪士尼，也会去买他们的那个盲盒，对吧？但是那个跟，就只有我会喜欢的，就不是一个东西，是这样吗？有，应该有这方面的因素。对。我特别好奇这个点，为什么就是，你们一做到这个随机男子，对吧？一下子就感觉，哎，所谓的叫戳性癖，对吧？戳到了很多人，然后出圈了。因为我很明显的发现，就是，有很多人他可能真的就是之前不玩潮玩，或者说就是很买偶尔买一个这个泡泡玛特的，然后会，一下子就来追你们这个，而且会很后悔说啊，这个我错过了，因为你们是开始定制生产了嘛。对，他会错过，然后再来追你们这个下一款，希望不要那个错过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我感觉到，我自己感觉到朋友圈就有这么一个趋势。我觉得它就是轮到这个东西了。有的时候社交媒体这个就是运气的成分比较大，就大家突然集中看到这个东西了，那可能之前就是没有注意到它。那所以你们有玩家社群以后，你们发现。95%，可能都是，
同志人群，对吧？都是男同人群，然后所以你们后续，随机男子的风格就会开始针对他们去做开发吗？也，随机最早就是按照我们自己的对，趣味来做的。对。OK，所以其实对你们来说，后续的也都只是这种延续，对吧？而并不是突然发现了以后就盯着这个市场做。因为本身你身份的限制就是你身份就是这个身份，然后就是你很容易，要怎么说？因为你自己就是喜欢帅哥嘛，对，你所这个以东就西是是统一你的，想就做帅哥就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只要你的去口味不要太奇怪，基本上你喜欢的大家都喜所谓的点同审美是吧？典型的同性恋审美是吗？对，我觉得比较对，点。但是我觉得就是喜欢就好，就是我现在反正我个人没有什么点同的概念，就是觉得你喜欢就好，就是你能喜欢冲，什么样的就喜还有欢冲什不动。么，对，所以很有意思啊，所以很有意思。那我觉得要聊一聊个人啊，就是你们是什么时候知道自己是就是自我认同是 gay 的，是大学还是更早的时候？我是初中啊。我没有意识到，就是具体的那个时刻我没有印象了。但是我觉得我在初中的时候大概就有这种感觉，那有意因为识很，的认同我就是，而且我要选择和坚持这样的生活方式是什么时候？哦，那是很靠后了，大学之后了，反正我是初中，就是你坚定的认可这件事。我就是我初中的时候，就是那一刻，就是我意识到我会在，哪一刻？来跟就我们是讲讲。也不是说那一刻，就是你想明白了那一刻，就是你就意识到你以后不会对女孩有兴趣了。但是你你的初生中活，是，对你初坚中定。什么时候，什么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让你意识到这一点呢？就是当时突然对男的。喜欢看帅哥，喜欢男对，同学是吗？初一可能初一初二之前，我还追过一个女孩，还写过情，跟告白情书。都会有吧，因为没有明确自己的性取向之前，都会有嘛，对。对，就是当时就告白失败了。但是后来你想，其实当时喜欢的那个女孩，她也是有一些，不是，就是，中性化一些，对，有一些中性的元素在里面的。因为刚开始还是比较懵懵懂懂的状态啊，也不是特别的那个，那所以，对，然后那什么时候你是主动的拥抱自己说，哎，我就是喜欢男性的，我就是喜欢同性的，想明白了就拥抱了这个初中事儿啊，就就是，藏起来那是不什让么大家知道啊，？OK，那是很什么？早。就明哦，白初了，中，对，就知道自己，那他很早哎，大宇初中就明白了，这的要到大学以后是吗？行，就是你会纠结，就是你不知道这个往后的生活是什么样的，然后你还在想我有没有可能跟女孩在一起，然后过，可预见的生活，就是那样的生活，有一个你既始终定在轨道，这件事的可能性。我觉得一直到大学之后，就是开始，当时我记得有一个叫开心网的东西，上面很多帅社哥，交网络，对，巨多帅哥，然后他们都有他自己的生活的方式。然后后来我就发现，哦，就这些人这么活着也可以，就是你不是非要，结婚隐藏，啊，藏，那个开心网上大家都在。不停的展示自己，就是社交媒体的初期吧，可能。然最后，早的微博、小红书，对，那个时候微博也没有，小红书，都是后话。但是从博客开始我就开始关注到一些帅哥了，他会分享他的生活，然后让我感觉这种生活我很向往。然后作为明确的作为同性恋在生活。
然嗯后嗯，全是就是受这一代网红的影响，让我觉得这种生活是可能的，然后我就接受以往的我的对生活的设想。那所以那是你大学以后的事情是吧？我觉得是，就是不再试图隐藏自己。我是本科毕业之后开始，就是跟比较熟的人。那你们是大学同学，所以你们大学的时候没有彼此出柜，不知道对方是。我俩是出柜的，我俩是哦，出柜的，我跟身边的朋友出柜。你们怎么会意识到他是的？就说呗，就是说我是 gay。不是，在说之前肯定有一个就是地下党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哎，就是要彼此确认一下是不是同志啊，革命同志啊，你们没有这个阶段吗？六嘛，就是玩的比较好。嗯，你跟朋友的啊。话，你说对方是不是？反正我是这样。你们就是玩的比较好，然后说起来的吗？对我俩军训的时候就认识了，然后这样，呢？然后就一直玩的比较好，比较投机呗。然后我俩还处过一段对象。哇，我这个播客值了，耶！我要去尿尿。天呐，我这期太值了，我这期太值了。好，是大学的。